它现在吃饱了。那只猫是不是你吃掉的？嗯，一定是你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只猫你吃掉了的，对不对？嗯，哎，跟我讲，是不是你吃的？嗯哼，对啊，我就知道是你吃的。那只猫到哪里去了？吃掉的骨头到哪里去了？嗯，还有里面的那只小猫到哪里去了？嗯，它已经吃饱了，它不吃了。它这个它不要了。你看，它都不会来，它都不要这个。你看，这外面还相当冷哎。你看，它现在都不吃了，有点吃饱了。就是这只猫，这只猫很可爱。那个在哪里？哦，在这个。这个在这里。这只猫好可怜啊，一定被它吃掉了。